澳洲籍央视女主播陈磊去年八月在中国北京被拘捕至今。澳洲媒体 ABC 新闻近日报道指出，陈磊每月有一次的探视机会，不过该会面受到高度监视。在本周的探视中，陈磊被蒙上双眼，铐上手铐，交由四名警卫带入房间，膝盖上绑着木质约束装置，直到开始视讯通话才摘除眼罩口罩。澳洲领事也得知，中共在拘捕陈磊后始终不让陈磊和在澳洲墨尔本的两名九岁及十一岁的孩子通电话。周四，美国佛罗里达州参议院通过了一项新法案，要求对选民身份进行签字核实。此外，只能在提前投票时间内将选票投入投递箱，除非选票投递箱设在选举监察人的办公室，投递箱也必须由选举官员亲自监督。投票时还需要出示身份证明。这份文件已递交给佛州州长，预计州长将会签署。日本宫城县东方近海一日上午发生瑞士规模 6.8 强震，从本州到大半个北海道均有感剧烈摇晃达30秒，已知造成至少两人受伤。东北新干线全线暂时停驶。东京大学地震研究所教授谷村孝志表示，宫城县外海每隔数十年就会发生规模7的大地震，是地震活动非常活跃的区域，未来一周有可能发生震度5强的余震。印度中共肺炎疫情不断恶化，西部古加拉特邦巴鲁奇地区一处治疗中共肺炎的医院一日传出大火，造成18名患者死亡，这已不是印度首次发生类似事故。4月21日，马哈拉施特拉邦一处医院的氧气泄漏发生大火，导致24名中共肺炎患者丧命。23日，孟买郊区医院也发生火灾，当时造成13人死亡。新华社电视整理报道。